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唐代诗人张若虚的《春江花月夜》。张若虚，唐代诗人，江苏扬州人。张若虚的诗目前存世仅两首，收录在《全唐诗》中，其中《春江花月夜》是一篇脍炙人口的名篇，一千多年来，无数读者为之倾倒，被评为孤篇横绝，尽为大家。就连当代学者闻一多先生也把这首诗誉为诗中的诗，顶峰上的顶峰。这首诗沿用陈随乐府旧题，又以月为主体，不纯粹描写山水，而是注入了新的内涵，融诗情画意哲理为一体，赞美大自然的奇丽景色，讴歌人间纯洁的爱情，把对漂泊的游子和不眠的思妇的同情心扩大开来，以及对人生哲理的追求，对宇宙奥秘的探索结合起来。整首诗突出的主题是月，仿佛笼罩在一片空灵而迷茫的月色里，吸引着我们去探寻其中美的真谛。这首诗素有孤篇盖全唐之誉，下面就和我共同欣赏这首诗吧。春江花月夜，唐代张若虚。春江潮水连海平，海上明月共潮生，滟滟随波千万里，何处春江无月明。江流婉转绕芳甸，月绕花林皆似霰。空里流霜不觉飞，汀上白沙看不见。春天的江潮水势浩荡，和大海连成一片，一轮明月从海上升起，好像和潮水一起涌出来。月光照耀着春江，随着波浪闪耀千万里，所有地方的春江都有明亮的月光。江水曲曲折折地绕着花草丛生的原野流淌，月光照射着开遍鲜花的树林，好像细密的雪珠在闪烁。月色如霜，所以霜飞无从察觉，舟上的白沙和月色融合在一起，看不分明。江天一色无纤尘，皎皎空中孤月轮。江畔何人初见月，江月何年初照人。人生代代无穷已，江月年年望相似。不知江月待何人，但见长江送流水。江水和天空变成了一种颜色，没有一点微小灰尘。明亮的天空中只有一轮孤月悬挂。江边上是什么人最初看见了月亮？江上的月亮又是哪一年最初照耀着人们？人生一代一代的无穷无尽，而江上的月亮一年一年的总是相似。不知道
江上的月亮在等待着什么人？只见长江不断地一直运输着流水。白云一片去悠悠，清风浦上不胜愁。谁家今夜扁舟子，何处相思明月楼。游子向一片白云缓缓地离去，只剩下思妇站在离别的清风浦，不胜忧愁。谁家的游子今晚坐着小船在飘荡，什么地方有人在明月照耀的楼上相思。可怜楼上月徘徊，应照离人妆镜台。玉户帘中卷不去，捣衣砧上拂还来。此时相望不相闻，愿逐月华流照君。鸿雁长飞光不度，鱼龙潜跃水成文。可怜楼上不停移动的月光，应该照耀着离人的梳妆台上。月光照进思妇的门帘，卷不走；照在她的捣衣砧上，拂不掉。这时互相望着月亮，可是彼此听不到声音，又不通音信。我多么希望随着月光流去，照耀着您。鸿雁不停地飞翔，却不能飞出无边的月光。月照江面，鱼龙在水中跳跃，激起阵阵波纹。昨夜闲谈梦落花，可怜春半不还家。江水流春去欲尽，江潭落月复西斜。斜月沉沉藏海雾，碣石潇湘无限路。不知乘月几人归，落月摇琴满江树。昨天夜里梦见花落闲潭，可惜的是春天过了一半，自己还不能回家。江水带着春光即将要流尽，水潭上的月亮又要西落。斜月慢慢下沉，藏在海雾里。碣石和潇湘的离人距离无限遥远，不知有几人能趁着月光回家。唯有那西落的月亮摇荡着离琴，洒满了江边的树林。亲爱的观众朋友，整首诗赏析部分就到此，接下来我们进入整体朗读部分。春江花月夜，唐代张若虚。春江潮水连海平，海上明月共潮生。滟滟随波千万里，何处春江无月明。江流婉转绕芳甸，月照花林皆似霰。空里流霜不觉飞，汀上白沙看不见。江天一色无纤尘，皎皎空中孤月轮。
江畔何人初见月？江月何年初照人？人生代代无穷已，江月年年望相似。不知江月待何人？但见长江送流水。白云一片去悠悠，清风浦上不胜愁。谁家今夜扁舟子？何处相思明月楼？可怜楼上月徘徊，应照离人妆镜台。玉户帘中卷不去，捣衣砧上拂还来。此时相望不相闻，愿逐月华留照君。鸿雁长飞光不度，鱼龙潜跃水城门。昨夜闲谈梦落花，可怜春半不还家。江水流春去欲尽，江潭落月复西斜。斜月沉沉藏海雾，碣石潇湘无限路。不知乘月几人归，落月摇情满江树。亲爱的观众朋友，今天的春江花月夜就欣赏到这里，感谢您的收看，下期我们再见。